哇，有新锅子哎！哇，这锅子长得有一点特别呢，它其实有点像汤锅，可是有点对，像炖锅，又有点像炒锅，而且很轻哈、哦。对，很轻。你看我一只手就这样。我记得这个是大骨的热炊锅吧？嗯，哦，它是锅高10.5它的公锅分，高真的很高，十很点五，高。所以你要油炸都可以。对，油炸。然后是搭配一个胡桃木的木柄，对，大骨就是上面还有写大骨。底部也有，底部也有，嗯，底部也有。这个很漂亮，它的直径好像是二二十十二公分二的十直径，二，二十二公，刚好是我的一只手的这样，二十二嗯，公分。对，对不起，1.9公斤嘛，其实蛮轻的。比你的应该跟现在的 Mag 的笔垫差不多重，哦，对，嗯，不知道用，以前的笔垫会比较重一点，对，很漂亮哎，这锅子其实蛮漂亮的。我觉得它好很像，配，而且它的周边有那个鸭，那个叫什么？哦。它这个啊，你知道为什么它会有这个鸭纹吗？因一为方要面是美观，一方面呢、啊，因为它想要让这个锅子变得比较轻，轻所以它在锅子上面有一些设计上的专利巧思哈、哦，就是维持底部一样的厚实，所以加热啊、受热都很好。那就是锅壁，锅壁减轻了，所以整个锅子会比一般的铸铁锅减轻了三分之一。而且大骨的铸铁锅真的一个非常大的特色，就是它表面非常光滑，对，因为它是用那个很陶漂瓷亮，膜嘛，哈、哦。所以陶瓷打破之后啊，整个就会非常的平整。所以我们讲了半天还没有说今天要料理什么。因为我们要配合这个锅子，我们觉得这个锅子其实第一印象还是会煮煮东汤，西，对，用煮的而不是用煎的，其实它都很适合，它这个应该是煎、煮、炒、炸都都不可是问以，题对啦。对对，哦，你如果要油炸东西够深，我觉得甚至你就是其实就是铁板煎牛排，其实也也是 OK 可以，的，因为22公分其而且实它也油蛮不够会用，这样，不会到处喷哈。对，它就有一个抑制的作用，让它哇，太高了喷不出来。好，我所们今以天要做就定位。番茄鱼片堡，番茄漂亮的番茄，鱼片是选择我们用台了湾的鲷，鲷，台湾鲷是什么？虱目鱼吗？不是吧？虱目鱼跟它不一样品种啊，还是无锅鱼？应该是无锅鱼。知道的朋友可以告诉我们哦，应该是无锅鱼。好，我们今天就用台湾鲷，那个是超市里面很容易买得 到对，的，就是你在全联买一盒3条，大对它，概125块。对，然后它也没有刺，所以非常的适合已来做鱼经片。处理好了，对，然后4颗牛番茄，牛番茄，对，然后通常一般，做这个很多人都是用2颗番茄，然后再加番茄酱。其实我们就不要再加番茄酱这种添加物很多的东西，我们就直接用纯番茄来就做，所以就用到四颗。4颗，然后打一颗蛋嘛，因为是等一下要对对对，抓一下鱼肉，对，我现在来处理，然后再高丽菜，加一点高丽菜。你也可以加那种比较耐煮的，比如说娃娃菜，所以都可以。食材大概就是这一些啦。请。因为其实夏天就是会胃口不好，然后我们用番茄这种酸酸甜甜的东西来做的话，就会比较有胃口。我们先把鱼切片。这种鱼啊，我觉得现在这种全联买台湾鲷啊，它都已经先把鱼刺处理过了，而且鱼肉也都处理得很方便吼，就买回家，你可以直接就，哎，我觉得这个下去烤也可以，用对，空气炸锅下去对烤也对对，可以，甚至你直接用这个锅直接直接煎就煎，好了吼，对，整条下去对，煎也可以，是的。那只是我们先玩一个比较不一样一点点的，而且这道菜就是小朋友也是可以吃的，对，最主要暑假是在家，加了一些番茄，有点酸酸甜甜甜甜的，的，很开胃。口感不一样嘛。那这种番茄这种汤又有一点感觉那种中西合并的感觉哈。就是鱼片厚薄，你就自己看着办吧。对，因为鱼很容易熟啦。对，你就下去，不要搅动它，它只要淹没在那个汤里面，它就会熟了，对，很所快。以这一道菜也算是快手菜啦。其实应该是说事先的准备哈，因为你要去片它，然后你要再你要加个片汤，切片嘛，然后再加个蛋下去，应该只是蛋黄吧？蛋白要吗？你那个一看就是不会煮东西的人啊。他说用蛋黄，为什么会用蛋黄呢？通常都会用蛋白。哦，那蛋黄要做什么呢？蛋黄放在那里，好看的。哦，そうです。对，所以我们就看就对了哈，因为我也不知道怎么做，但是我们都会学习。你下次一定不会再说出用蛋黄来腌不一定制哦，不一定肉哦，因为片我鱼觉得片的。这种到了一个年纪哈，真的，其实看这种抓这种啊，已经看好几次了，可是我每次都会忘记。忘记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之前也有做过这样的料理啊，也是用蛋白啊。哦，好，可是我还是问了这个问题。这个跟有没有看过啊，有没有吃过没有关系，纯粹就只是记忆力不好。
纯粹只是年纪大了。哇，你看这个鱼，片了好几个，这样一片一片的，等一下方便料理。这种台湾鲷啊，我觉得就是它很好，没什么腥味。对，没有什么腥味，我觉得应该大家都很容易接受它。对，当然是要新鲜的，如果你不新鲜的话，鱼还是会有味道。对，就像我这种不是很喜欢吃鱼的啊，就最好买那一种，当天切新鲜的，不要买那一种冷冻的、或者是买那一种已经真空包装的。然后我们切几片姜，对，因为姜是去腥用的嘛，其实这个台湾鲷没有什么腥味，不太有腥味，其实还好。对对对，我们就稍微给它过一下下就好了，当做调味这样就好。嗯，好，然后蛋清，蛋清，注意哦，不要把蛋黄也加进去了，蛋黄哥没有要进去啊。蛋黄哥不想起床，蛋黄哥不想起床，所以我们就让他在旁边休息一下。我们就把它放在这个蛋壳里面，嗯，让他去睡觉就好。好。然后白胡椒盐、胡椒粉、胡椒盐，这个也是适量啊，不用多。那重要的是淀粉嘛，对不对？对，需要量。这个是玉米淀粉，嗯，如果家里有太白粉也可以啦，或者是那种地瓜粉，也是可以的。好，然后要橄榄油吗？等一下，我要先把它抓一抓吗？对，先把它抓一抓，然后要加一点点油把它封起来。哦，要油封，有点油封鸡腿的概念。这个料理到这里应该是已经结束了一大半，三分之一了至少，所以其实不难，大家在家里都可以试着做做看。然后你那个搅拌的时候，你要记得朝一个方向。哦，只能同一个方向哦。如果你是顺时针，就一直顺时针哈。这样比较肉也比较不会烂掉，然后它那个也会比较均匀。嗯，就主要是蛋液因为比较黏一点了，所以稍微要抓一下哈，不然它会一直固定在某一个位置，对，然后你到时候吃起来就会不均匀。还有胡椒盐那个也是。哦，胡椒盐哈，就有些咸，有些可能就哎怎么没有味道。我们在外面吃饭的时候，经常都会遇到这种状况。再单独加一点盐。应该是盐。对对对。好啊。那等一下鱼会没有味道。我们把它匀称之后呢，加一点油把它封起来。就是。弄好的状况，加一点油，建议使用橄榄油啦，比较健康。而且像这种橄榄油啊，可以参考我们网站上的橄榄油，它的油温很高，到250度才会发烟，这个也是对健康好的一种保证。好的橄榄油它的发烟点会比较高一点。为什么要用油封呢？来回答一下，油会把这些调味料把它封在里面，是不是？所以叫油封。其实它主要是要为了防止它过多的水分流失。嗯，因为一般的东西你加了盐之后，它的水分会很快速的流失，这样鱼就会干干的。嗯，好，我们要准备番茄，我们先切，再切两片姜片。等一下我们要需要它来爆香，就这样就好了。因为我们今天没有要做辣的，所以就是这样。然后我有准备。那个蒜头，蒜头片，就是蒜头，我们把它一样切片。蒜头跟那个姜是我们等一下会在前面一步下的。蒜头切好了，把它跟姜放在一起，然后我有准备一些葱。葱要切吗？葱把它切断啊。你不可能用这么长一根的葱下去吧，对不对？我们把它切成长段就好。其实葱下去啊，除了增添一些味道之外，它的颜色也会让这道料理多一些颜色。我们接下来就来处理番茄。所以番茄要怎么处理呢？番茄需要番茄刀。刚好我们也有番茄刀哦，这个瑞士维氏的番茄刀哦，它这个番茄刀很特别，它是有锯齿状的，所以它可以很轻松的处理这种软皮的这种蔬果。好，我们来切番茄，然后番茄刀，所以是要从它的中间，要从它的屁股，先把那个头给它挖掉，这个硬硬的部位，对，把它挖出来就好。好，我们带皮，不用，就这样切吗？嗯。不用考虑太多，因为它最后
化成糊。哦。所以我们就直接把它切丁就好。其实这个番茄锅你还可以煮很多的东西。番茄锅其实自己在家自己煮是很简单的。切到了第四颗番茄快要切完了齁。巨大的一盆番茄。番茄山。如果你要加番茄酱，你家里有番茄酱的话，你可以加番茄酱的话，你就用两颗番茄就好。但是因为我追求原汁原味。对，因为我觉得番茄酱虽然它就是它还是会加很多添加剂啊。毕竟不是那么的天然，跟番茄比还是对，你就自己稍微花一点点时间去熬它一下就好。对，而且番茄酱又很甜啊。嗯嗯，对，我们就用番茄原本的味道这样就好。好，到这里准备工作就结束了。哦，你记得你可以洗一些菜哦，因为我前期我已经把洗菜，我们用高丽菜，你也可以用妈妈菜，就是比较耐煮的那一种。嗯，好，而且把它撕成了一小块一小块的，等一下入锅比较方便。我们开火，铸铁锅它的锅壁就是会比较厚，所以它的受热可能没有你想象中来的那么快，因为它也是需要顾及到它的那个蓄热，蓄热性，所以它的锅壁会一点点。我们加一点油，一样是橄榄油哈，油不用多了，这个阶段。嗯，我觉得它已经开始了呢。有那种油在，对，它的纹路已经有一点纹路了。对对对，先爆香吗？对，我们把蒜跟姜，你看油温也其实也是很快，我也没有开到最大火。我们把蒜跟姜下去爆香。那这个锅的好处就是锅高10.5公分哈，所以油不会到处喷溅。你觉得有香味了，然后我们就来下番茄。哦，所以番茄要记得先下，因为要类似熬汤的概念嘛，对不对？撇子要换一个方向。番茄下去之后，你的火刚开始可以先开大一点，然后我们来熬番茄酱。哦，这个应该要熬一下下。嗯，会需要一点时间，你要耐心，就跟熬果酱是一个道理。哦，熬果酱要很久呢。再熬这个。番茄酱汁的时候，我们也来欣赏一下这一口美锅，它真的很漂亮。我们加一点点糖就好了。然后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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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，收香烟的声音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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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。番茄的甜味、酸味已经出来了。我们一定要把番茄煮到软烂成那种泥状。你看我们的番茄酱汁有没有熬得非常的美味，看起来就非常的美味。这个可以下面的。对，而且你还可以用它煮意大利面的。嗯。哦，它那个番茄味。番茄肉酱。非常的浓郁。我觉得自己在家你有时间就自己煮这样最好。如果你来不及你就直接加番茄酱也是 OK。嗯。好，我们煮成这样之后呢，我们来加水。我们为什么要加水呢？因为我们要煮高丽菜哦，要煮，我以为是要水煮鱼的，番茄水煮鱼也是不错。好，我刚刚那个番茄的酱汁啊，就是你全程都用小火小火就好。我现在会把火开大，因为我们刚刚加了水在里面，有点煮火锅的概念。对，就是要掌握那个火候，掌握那个时间。你看那个原汤的番茄汁非常的健康，嗯，满满的维生素 C，满满的膳食纤维。我们就等它开，滚开来，然后就下高丽菜。你看它已经开了，哦，好快哦！你看马上就开了，非常快。哎呦，来，我们把高丽菜下下去。你看这个锅子啊，刚刚忘了讲，它是3.2公升的，所以其实容量也非常的大。我觉得它来煮那种春鸡应该都够用。哦，对，很特别的一口锅子啊，我觉得它就是。煮汤、炖东西、煎炒、炸都可以的一口锅子，然后直接上桌也很好看。对，如果你里面放一只春鸡上锅，那个真的是非常的。现在高丽菜煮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来下鱼片。
下鱼片之前呢，你可以把高丽菜往两边拨一下，把中间的那个空间留出来，因为等一下鱼片下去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再搅拌它了。好，然后把火关小，关到小小火，我们来下鱼片了。真的很有水煮鱼片的感觉哈，只是说它不是麻辣的，对，它是番茄锅，它是甜味，酸酸甜甜的，非常适合夏日的一道料理。对，你没有胃口的时候就来做。而且这个鱼片下去之后就不要再搅动它嘛，对不 对，因为你搅动它，它就会散掉了。嗯，到时候你就吃掉鱼粥。鱼片下去其实也很快哦，因为鱼我们刚刚切得很薄嘛，然后再加上这个锅子啊，它温度其实蛮高的，大概三分钟。我要先把鱼片下完之后再开火，不然你那个鱼的那个熟度会很难把握。嗯，其实又光用它的余温，我觉得把盖子盖上去可能焖个五分钟十分钟它也会全熟。周末放假在家里就可以跟小孩子一起来做这道料理，然后做完一起来享用。我们把火开到中火，然后你可以筷子下去，下去把空间稍微抖动一下，感觉就是很偶一系。我觉得番茄锅煮什么都好吃，所以你如果不想出去，不想出门，但是你又想要吃火锅的时候，其实是建议你就是用番茄自己熬这样一锅汤，你要煮什么都可以。而且用这个锅煮这个真的超漂亮的，你看红红的，然后鱼白白的，等一下还要加青葱哦，不要忘记加青葱的，有绿绿的，然后你看这个有握把，就可以直接端上桌，直接享用。对，你还可以少洗一个碗。你在享用的时候啊，因为它的余温够高，所以还不会就一下就冷掉，因为鱼肉冷掉就不好吃了。你看这个鱼肉已经差不多快要好了，其实应该是 OK 了。隔壁的葱大爷，好，把葱花撒下去，红红绿绿的。让葱稍微煮一下下哈，就大功告成。李成，好香哦，李成，奏乐。好，我们要关火了。你看这一锅有多大，比脸还大，比脸大，比脸大。到了试吃的这个过程，当然是先吃肉，先吃鱼肉，我应该很烫哦，非常的鲜美，而且你就很容易吃得到那个鱼的就天然的味道，没有什么多余的调味，然后有番茄酸酸甜甜的味道，里面还会有一些番茄的颗粒，其实闻起来很香哎，连我这种不吃鱼的都觉得，这一道如果出现在餐桌上啊，如果不要说它是鱼，我觉得应该会莫名其妙就吃下去了。而且很重要是，我觉得它的汤一定会非常好喝。因为它的番茄汤加上鱼汤的那个鱼汤的味道，会非常的鲜美。对，今天我们用大谷的热炊锅料理这一道番茄鱼片薄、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。如果有问题啊，都可以透过私讯来询问我们哦。然后这口锅非常好用，可以考虑入手。拜拜。